静养是产生膝关节损伤或者是软骨或半月板蜕变的首要元凶之一。很多人膝盖不舒服，去医院，医生第一反应说静养，不要乱动。回去静养了一段时间以后，发现并没有缓解，反而还加重了。大错特错，膝盖不舒服绝对不要静养。俗话说人老先老腿，其实很多的膝关节损伤和疼痛都是跟软骨蜕变和软骨损伤有关。软骨是包裹在我们骨头外面的那层脆骨，就是我们平时吃猪的那个脆骨，看上去其实是白色的或者是半透明的状态。软骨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特性，它不怕负重，而是怕静养。人需要吃喝拉撒，那软骨包括我们的细胞、肌肉，它也需要吃喝拉撒。那对于一些有血供的组织来讲，你血液进来了，把营养物质带进来了，血液出去了，就把一些代谢的产物带出去了，那它其实就能形成一个循环。但对于软骨来讲，它没有血管，没有人给它去供给这个营养，那它怎么办呢？它其实就像是一个硬的海绵一样，需要一个均匀的压力，脏东西把它挤出去。它一个舒张呢，相当于是可以把周边的一些营养的关节滑液再吸进去，通过一挤一压，就可以起到一个新陈代谢的循环，去营养我们的软骨。当我们决定去静养，它没有了一个适当的负重的时候，这个软骨就像是一块干枯的海绵，没有吸收跟排出的能力了，也就没有了营养物质的循环，从而也会引起我们软骨的损伤、变性、蜕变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从来不运动的人，他的膝关节软骨损伤，甚至比一些运动爱好者、职业运动员还要严重。那么很多职业运动员，他们的软骨损伤，并不是因为他们承受多大的重量，而是因为他们的关节不对位，下肢力线是偏移的。我们的关节需要一些均衡的压力，但是下肢力线是偏移的，就会导致我们的软骨偏磨，产生过大的压强，关节过度磨损，引起软骨损伤。这就像是我们用拳头去打一个球，打不破，但我们用一根手指可能就把一个气球戳破，原理是一样的。那么产生这种不对位的原因其实非常复杂，它有可能是我们关节本身的不对位，比如说我们的髌骨脱位啊，股四头肌内外侧的肌力不平衡啊，骨胫关节不对位有关，包括我们膝关节的邻近关节，比如踝关节和髋关节，当它们产生了一些损伤的时候，也会影响到我们的膝盖和整体下肢力线，从而可能会导致膝关节的过度磨损。那么针对于膝关节软骨损伤，我们还是建议大家去找一个专业的康复机构做一下全面的下肢检查，看一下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，针对性的调整这个关节的对位，才能缓解软骨的损伤。其实除了膝盖以外，很多人腰突腰的问题，医生也建议静养。其实这有的时候也不是医生的问题，主要是对于医生来讲，他除了手术也没有其他更好的建议给到你，所以只能让你回去静养。但其实从康复师的角度看来，除了一些极个别的，比如骨折或者跟腱断裂这些问题以外，大多数的运动损伤都是不能静养的，需要通过积极的康复去解决你的问题。